这几天总是有鸟友问我，给鸟控食好长时间了，鸟总是不过来吃，或者鹦鹉饿了过来吃，吃饱了就不听话了。那么我想反问一下大家，什么是控食？大多数新手朋友总以为控食就是饿自己的鸟。今天我给大家看一下我这只鸟，你们的鸟一次能吃多少食物？1瓶盖还是2瓶盖？今天咱们一次性让这只鸟吃饱，看看它吃饱之后是什么一个状态。现在这只鸟基本上吃饱了，看它的嗉囊已经撑得鼓鼓的了。现在我们再去喂它，它依然还想采食。控食我们是通过观察掌握它的食量来拉长它的采食时间，激发它的采食习惯。长期训练，即便它吃饱了，看见食物还是会特别想吃。就像在野外的鸟，天亮了开始觅食，因为在野外它们肯定一次性得不到充足的食物，所以它们一天的时间都在进食，它们采食的欲望就强，看见食物就想吃。我们控食就是观察掌握鸟的食量，通过跟它互动或者训练一些小的技能来延长它的采食时间。长期坚持，你的鹦鹉就会养成主动觅食的习惯，即便是吃饱了也会想要采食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拉倒，别忘了点赞关注。